什么？高宇给卷所跪了？241话居然又整新活？大家好，我是吴格光，这出伪战241话情报已经更新，来和我一起先睹为快。本话开篇回到了高宇的大学时期，画面中出现的是因为搭档排练迟到而对他大声咆哮的高宇，搭档总是记不住自己的台词，这也换来了高宇新一轮谩骂。搭档终于无法忍受这一切，两个人的骂战也升级为肢体冲突。高宇给了他的搭档一拳，并大喊着：“我们应该认真对待喜剧，你这个白痴。”搭档对他的回应则是：“跟你一起当搞笑艺人根本没意思，我们自己都不笑，观众怎么可能会笑呢？”之后场景切换，高宇似乎已经成为了一名真正的搞笑艺人，顶着爆炸头的他正一脸凝重地看着观众反馈。其中一条被打了一分的反馈中，观众留言的内容是：“在你开始表演前我就想吐了，快去死吧。”身后疑似剑哥的同事出言安慰，但这并没有让他更好受一些。随后场景再次切换，这一次他的搭档正在跟他商量解散这个搞笑组合，装扮更加夸张的高宇仍在试图挽回，搭档却咆哮着说出扎心的真相：“我们的同学都有了不错的工作，有自己的家庭和孩子，而我们呢，还要继续这样到什么时候？”下一个场景来到高宇家中，独居的他躺在床上自言自语，他真的很希望能以正式成员的身份出现在搞笑节目中。高宇不断思考回忆这一切，记忆也将他带回了学生时期，那个时候的他是个很认真的人，所以被大家讨厌，于是他就努力搞笑来让别人开心，这样的行为换来了同学们的笑声，他也有了越来越多的朋友，但似乎没有一个人真正的了解过高宇成为他的搭档，而他开始搞笑的初心却是这样的：“我想要别人更多的了解我，如果他们了解我的话就会觉得我有趣，这样我就不会再感到孤独了。”最后一个场景，高宇开始和幼时的自己对话，认真的说：“什么才是喜剧呢？大家只是想看到我尴尬的样子吧，我似乎从未真正面对过笑声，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，我也不再认真的对待喜剧了，我只是不想再受到伤害而已。”下一幕终于回到战场，卷所刚要发动攻击，却发现面前的高宇突然开始五体投地，这个教科书式的土下座一下就让卷所忘记了战斗，连他自己都是到了20几岁才掌握这样完美的下跪姿势。之后高宇的喊声把他拉回了现实：“对不起，我说谎了，我刚刚说只要你之外的其他人都笑就好了，那是因为我不想受伤，所以抛弃了你。我会让每一个人都发自内心的笑，就算100个人中有99个笑了，我也不会满足，我一定会让你笑到把胃里的东西吐出来，这就是我的喜剧。”卷所嘴上说着你真的可以吗，写满兴奋的脸却出卖了他真实的想法。以上就是本次情报的全部内容，在漫画正式更新后我也会带来更加完整的解说，另外下周收看别忘了关注订阅我，感谢你的观看，我是吴格光，我们下期再见。